这辆敞篷跑车在下雨天狂奔，却不会淋到雨，而这是因为跑车自身流畅的线条，只要速度足够快，迎面吹来的风会将雨滴直接吹走。这是真的吗？在国外有这么一群人，每天游走于世界各地收集流言蜚语，而今天二老要验证的就是敞篷跑车。他们先准备小型的实验，使用模型跑车以及人造蓝墨水雨。为了模拟跑车在雨中的奔跑，他们准备了一座小型的鼓风机，先是无风有雨，再以时速15公里的风往上叠加，然后再放下人降雨。3次实验过后，在慢速摄像机下可以看出，风速大的时候，在跑车前会自动形成一个风的屏障，因此这则流言是有可能实现的。所以接下来他们将进行真人实验，当然同样的是进行人造雨。他们将使用一根棒上有6个喷水口的造雨棒，然后对跑车进行一定的改造，对跑车的座椅绑上一定的防水纸，以及一块木板粘上了用来检测雨滴的卫生纸。因为卫生纸的透明程度可以很明显的观察到雨滴是否有存在。最先开始的是对照试验，先检验如果在大雨的情况下，把跑车的车棚及时升起会有多少的雨滴。很显然，夏娃直接被淋成了落汤鸡，2块测水板也直接被打湿。紧接着就是时速70公里的没有车棚的驾驶。实验开始后，夏娃踩紧油门到达70公里后便一直保持这个速度，极为平稳地开过人造雨区。从测雨板可以看出，跑车所淋的雨比刚刚少了很多，仅仅只有座位上面一点以及左边的部分被雨打湿，而座位其他部分的迎风面是很干燥的。在慢速摄像机下，我们可以看到雨滴和跑车高速行驶的风速形成了一个很明显的气泡，可以完美的将驾驶座以及跑车的其他座位的迎风部分保护起来，几乎没有几滴会进入车的内部。看来流言是很有可能的。那么继续提升跑车奔跑的速度，夏娃直接将速度提升到了90公里每小时。这样快的速度很有可能会产生车子会打滑等现象，因此并不建议在真实情况下有如此快的速度。实验开始，夏娃驾驶的跑车快速到达目标的时速，以90公里的速度飞快前行，并平稳地通过了人造雨区。之后检查测雨板的淋湿程度，让人意外的是，测雨板完全是干燥的，并没有一滴雨水淋到跑车的座位，并且在慢速摄像机下，我们可以看到跑车再次形成了雨滴型气泡，这次时速非常快，导致气泡可以完全包裹住座位。很明显，只要跑车跑得够快，雨滴就淋不到座位的流言是真的。但是我们并不建议在下雨的时候有如此快的车速，最好还是升起车棚。我是但丁，我们下期见。